徐峰是海翔私募的老板，名副其实的金融大佬。十年前他只是一个高考失利初入社会的年轻人，短短十年间他的成长速度惊人。徐峰有一个快乐的童年，能干的爸爸，温柔的妈妈，直到那天他眼睁睁地看着爸爸跟着一个叔叔来到天台，然后爸爸坠楼，妈妈给自己改了姓名。年幼的徐峰从那时起就对父亲的自杀存疑，只是碍于自己年幼，加上母亲的担心，将仇恨深深埋藏在心里。高考失利的徐峰瞒着母亲进入宏远证券销售部，由于聪明好学，业绩做得不错，还成了宋一楠的徒弟。跟着宋一楠，徐峰对金融市场有了系统的认知。宏远当初是为了聚拢资金，才让销售部大力推广相关软件，由于软件出现数据偏差，徐峰的第一个客户从宏远楼顶一跃而下，这是徐峰第二次看到人在自己面前跳楼。徐峰在能力范围内为跳楼大叔争取了30万的赔偿。也就是这个阶段，徐峰认识了初恋陈鑫，两个人优化了软件，然后为宏远证券拿下不少业绩，成立了海翔分部。顾青是徐峰的朋友，这天徐峰接到消息，顾青叔叔蒋海的渔场出事了。一个叫程远的年轻人是渔场的股东，他以高收益为诱饵，骗取蒋海的信任，签下一堆合同，渔场即将易主，那么上百名老员工就会瞬间失业。徐峰来回奔走，找到美仙集团收购渔场，还顺便安顿好老员工。就在签约前夕，海翔做空美仙集团股票，谈好的收购计划转眼成空。事后徐峰找到宋一楠质问为何这么做，宋一楠告诉徐峰，善良是你最大的软肋。富阳渔场案后，宋一楠和徐峰这对师徒算是撕破脸了，宋一楠决定解散海翔分部，徐峰坦白赵阔海是自己的父亲，然后宣战。徐峰离开宏远证券，陈鑫、孟昭石和郑华也随之离开。后来陈鑫出了意外，徐峰在王海丽的帮助下成立了海翔私募公司。宋一楠入狱十年，即将出狱，却始终没有交代当初做空美仙股票那1亿2000万资金的来源。肖剑从徐峰的日记里得知了十年前的许多事，猜测当初宋一楠背后的人就是龙哥，也就是徐峰九资计划的真正目标。剧情过半，还有不小的疑问，希望后续剧情能够解答。肖剑从徐峰老家搬走了那台旧电脑，阿发听从陈鑫的指示在途中抢回了电脑，这才意识到原来陈鑫并没有去世。要知道之前陈鑫一直在徐峰的回忆里，甚至王海丽曾经说过当初不该害了陈鑫，陈鑫的墓也不止一次出现，所以一直认为陈鑫早就去世了。十年后陈鑫以龙哥的干女儿身份出现，不得不对他这些年的经历产生了好奇。可见当年陈鑫是假死离开的，同徐峰从海边度假小屋离开的方式类似。徐峰是父亲去世之后改名换姓，警方能查到他是赵阔海的儿子不奇怪，十年前这个消息不能说是公开的秘密，也应该有不少人知道吧。徐峰身边的人会保守秘密，宋一楠身边的人应该也知道这个秘密，那么龙哥这种老江湖真的不知道徐峰的父亲是赵阔海吗？这种情况下，哪怕徐峰传出去世的消息，龙哥还要一力促成九资计划，他真的看不出九资计划的漏洞吗？要知道王海丽早就看出了端倪，龙哥手下专业人士应该也不少吧。肖剑的哥哥肖飞当年也是因为在股市亏空太多，这才服药自杀。根据肖剑的态度，有理由怀疑肖飞自杀有徐峰的因素，或者说有海翔私募的原因，不然肖剑也不会从刑侦转经侦，然后对徐峰有看法。随着剧情的进展，不再认为徐峰是卧底，更倾向于徐峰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复仇，期待龙哥落网，不知道龙哥背后是否还有黑手。